白灵姑娘，快了，再坚持一下。小家伙，我和你娘早就替你起好名字了，以后你就叫黑瞳。黑瞳，让我瞧瞧。乖，乖。你这女娃子，敢对你二伯这样，小心二伯以后打你屁股哦。狒狒，你不知道，他简直和小黑小时候一模一样，感觉真的恍如隔世。小黑都当爹了，以后又多了一份责任和担当。修炼至今，前方已是无路可走了，我现在又该怎么办呢？这小黑头真是越来越调皮了。那孩子可爱，我看着甚是喜欢。大伯，你终于出关了！大伯，你可算出关了！这1000年来，爹和二伯总是厮杀，根本不陪我玩。你来了，要陪黑头玩。想不到你也度过天劫了。好，大伯陪你。还是大伯对我最好了。你呀，别去打扰你大伯。不碍事。二伯对你不好吗？你这个没良心的小东西！自从你度过49天劫化为人形后，就越发的扎二伯的心了。二伯只会欺负我，二伯才不好呢。嘿，你这个忘恩负义的小家伙，你过来，保证不揍哭你。谁过去谁是小狗。你小鸟崽子，你给我站住！来追我呀！看我不揍你！大哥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出去了？以我们现在的实力，只要不碰到鹏魔皇，就应该不会有什么危险。而且，即使遇到鹏魔皇，我们也可以靠江兰界保住性命。我这就联系宗俊。